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小二科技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云台的安装。首先我们看一看云台有哪些组件构成。云台有两个舵机 SG90 舵机和一个云台的尼龙件包构成的。我们用到的工具是螺丝刀和钳子。在组装之前，我们先来认识一下什么是云台。我这里有个已经组装好的云台。云台它其实是一个由两个舵机和一些尼龙结构件组成的一个机构。它的主要作用是可以把摄像头安装在这个平台上面，然后呢，在我们的机器人车体不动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用软件控制，让摄像头左右旋转、上下旋转，这样可玩性就增加了很多。好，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怎样组装一个云台。先取出我们的云台尼龙件包，里面包含有4个部分和一些2种规格的这个螺丝螺钉。我们先把螺钉放到一边。首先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中间带圆孔的这一个是我们的云台底座。这有2个卡扣的这个机构是我们云台最上面的平台，用来安装摄像头的。这2个机构呢合并在一起，组成了我们云台左右旋转的这一个机构。好，接下来我们把舵机也拆包，总共2个 SG90 的9克舵机。在我们舵机里边都配有白色的舵盘，其中我们要用到一个10字的舵盘和一个一半的这种摇臂。好，其他东西我们先放一边，接下来开始进行组装。首先我们先安装的是我们这个云台的水平旋转部分的舵机，取出我们水平旋转机构这2个机构和一个 SG90 舵机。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这个旋转机构这边呢，有一个凸出来的一个转轴的部分。然后我们的 SG90 舵机呢，这边也有一个转轴。我们把这个转轴和它是靠近同一边，然后进行安装。像这样子嵌在上边，转轴靠近这一边，然后取另一个尼龙机构和它进行对称的合上去。很简单的，这样就把我们的一个 SG90 舵机装到了这个水平旋转机构里边了。好，我们用一个8毫米的螺母螺钉把它们固定起来，在侧边有2个孔，把螺钉放进去。好，现在云台的水平旋转机构已经安装完毕，我们先放一边。接着我们开始安装云台的垂直旋转机构，取另一个 SG90 舵机和我们这个云台的平台。在平台上方有一个转轴开孔的位置，这个孔和我们的这个 SG90 的这个舵机的轴是正好是对称的、对应的，所以我们需要把 SG90 舵机这样安装上去，放在这个平台上面。
让这个 SG90的白色转轴和这边的这个孔正好是成一条线的。接着我们还是用8毫米左右长的这个螺钉，把这个 SG90舵机给固定在平台上面。好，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垂直旋转的舵机固定在了这个平台上面。接着我们把这两个东西给组合在一起。那么在组合之前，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因为我们云台的舵机它是有一定的转动角度范围的，一般是0到120度左右，或者150度。所以我们在这个把这个垂直舵机安装在这个水平的支架上面的时候呢，一定要先把这个云台的垂直旋转舵机的这个转轴拧到最低的位置。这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如果你这个云台转到最低的时候，正好也到了我们这个舵机的最小的角度的时候呢，它就不会再往下转了。这样就防止了我们在控制过程中一不小心，比如说当我们的角度小于这个最小值的时候，就等于这个舵机就卡死在这个位置，长时间卡死的话会发热烧毁的。所以我们必须把它这个舵机的角度最小值正好就是当和它接近平行的时候，这样就避免了卡死。怎么调整呢？我们取一个这种一半的这种舵机摇臂，直接卡在这个上边，然后用手顺时针朝一个方向拧，一直拧到拧不动为止，这个时候松开，再把这个摇臂取下来。这个时候说明呢，我们这个舵机的角度已经调到最小了。好，此时我们再把它装到这个支架上面，用手掰开这边的这一侧这个有孔的这个位置，把这个另一侧带轴的这个支架给卡进去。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已经可以自由转动了。好的，再翻到另一面，把刚才用来调整用的这种半臂摇臂放到这个地方，然后扣下去。这个时候大家就明白为什么刚才我们要做那一步调整角度了，因为当我们这个时候装上去的时候呢，我们这个舵机的最小值正好就是在平行的状态，所以我们可以很自由的往后掰，转到最小也正好平行，就不至于再往下转，造成舵机的卡死和烧毁。好，我们从原来的舵机这个5金件包里面倒出里边的这种短的螺丝钉，把装好的垂直旋转舵机安装在这边。云台在使用过程中非常注意，千万不能转到任何一个有障碍的地方，让它卡死。如果说卡在这边，长期卡在这边的话，会造成舵机烧毁。所以在我们自己控制的过程中，也要特别注意这个问题。接下来我们把已经组装好的上半部分装到我们的云台底座上。云台底座上面呢，有一个十字形的舵盘的这个安装孔位，我们使用我们的十字舵盘，直接放在上边，带螺纹口的这一头朝上，因为我们一会儿要安装这个舵机用。小爱科技的这个云台是专用的模具制造的，在市面上其他的那种云台都是需要用手工来加工，用刀来削掉这一块多余的部分才能安装我们的云台，但我们的不需要，直接放上就行了。好，用这种3毫米、4毫米长的这种螺钉，从背面
把云台给固定好。底座上可以打4个螺钉，我这边节省时间就只打2个，大家就依葫芦画瓢，把剩下2个也打上。好，接下来把水平旋转舵机给安装在底座上面。安装的时候要注意，我们的舵机假设这是云台朝前，机器人朝前的方向，我们的云台一定是左转90度，右转也大概是90度的范围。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同样要调整这个舵机的角度。把这个舵机嵌到这个底座上面，朝一个方向拧到拧不动为止。好，此时再把舵机给装上。这个时候呢，其实大家就显而易见的知道了，我们这个云台正好是左转，以这中间为基准，左转正好90，右转也正好90。这个时候就是我们所要的安装的位置了。好的，翻过来。然后从刚才的另一个舵机包里边同样取出这个小螺钉，从底下往上打，固定这一个舵机。这个螺丝一定要打上，不然有些人可能会反馈为什么我们的云台一转它就掉下来，就是因为底下这个螺丝没有打。好。这样子，我们的一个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云台就已经安装完毕了。大家可以看到，上下左右旋转。那么我们的摄像头是怎么安装在上面呢？我们拿上小阿的摄像头来做一个试验。小阿的摄像头在这个侧边有一个孔槽，左右两边都有，正好和我们这个云台上面这个卡扣是匹配的，所以我们只需要这样子嵌上去就 OK 了。小阿的云台前边有一个开孔，可以用来安装超声波或者其他的设备，这个大家可以自由的发挥。好，小阿科技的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云台的安装到此结束。